还在迷信国外家电吗？醒醒，中国制造早就悄悄超车了。从10年前选购空调必看日本压缩机，到5年前追捧德国技术，再到如今全球每3台空调就有1台贴着中国制造的标签，这已非简单的代工贴牌，而是货真价实的技术优势。国产自研冷媒技术成功突破日本壁垒，连国际空调舒适度标准亦由中国主导。昔日我们为外资品牌代工，如今中国品牌已包揽全球家电销量前3。2024年，中国家电出口额突破7122亿元，同比增长15.4%，国内零售额更创下8468亿元的历史新高。耀眼成绩的背后是持续加码的科研投入，仅美的集团过去5年研发投入便高达600亿元，硬生生将德国精密制造与日本节能技术融会贯通于中国产品之中。然而，在指标和销量之外，一个困扰了空调行业几10年的舒适悖论却被忽略了。我们发明空调是为了躲避酷暑严寒，结果却制造了新的健康问题。数据显示，超80%的空调散热片细菌霉菌总数超标，直接威胁人体呼吸系统健康。而冷风直吹引发的头痛、关节痛、感冒等空调病，更是全球家庭健康的隐形杀手。面对20年行业难题，美的研发团队给出了硬核答案。他们走访了131个家庭，测试1512万组数据，历时2年，做出了颠覆行业的无风感黑科技，攻克了空调界公认的不可能任务。从初代无风感的柔化气流到无风感2.0的制冷优化，美的研发团队对技术突破的追求永不止步。如今无风感技术升级到3.0版本，体感更柔和，冷量更大不说，还增加了空气大脑智控风感系统。具体来说，无风感3.0技术就像是在空调出风口装了块钻石切割板，上面布满了上千个微孔，冷风经过时被切碎成无数细丝，彻底瓦解了直吹的冲击力。机器里头还配备了高效风轮加低速风道组合，相当于给冷风装了个磁悬浮轨道，让它高速穿过微孔，这样出来的风又柔和，冷量又足。它搭载的智控风感系统从湿度、温度等方面智能操控全屋空气，这不仅是技术的升级，更是对舒适边界的突破。而美的无风感空调风雨者系列挂机，正是无风感3.0技术的完美具象化。出风轻柔不直吹，就像高压水枪变柔和水雾，体感瞬间舒适。配上800立方米每小时的超大风量，房间秒降温，3伏天照样凉快给力。不仅如此，这台空调界的6边形战士还藏着4大杀手锏。第一重，健康防护，高能射流粒子和皮离子云双管齐下，除菌的同时主动捕杀家中病原体。H1N1、H3N2 等流感病毒灭活率高达99.9%，相当于给全家套上了隐形防护罩。除此之外，56摄氏度高温自清洁，连蒸发器缝隙的霉斑都能溶掉，彻底解决空调自身的健康隐患。第二重，抗寒实力，零下35摄氏度极寒天也能10小时持续供暖，开整夜温差不到3摄氏度，再也不会半夜冻醒。传统空调化霜时像拖拉机哐当响，它却静音到能当白噪音助眠，这才是南方湿冷党、北方暖气不足家庭的续命神器。第三重，除湿标杆，3种抽湿模式专治回南天绝望。强劲抽湿，半天抽走1桶水，梅雨系被子不潮，瓷砖不冒水珠；舒适抽湿，智能控湿度，皮肤不黏不燥。南方人终于能挺直腰板。第4重，智控风感，1400万小时用户数据训练出的超级算法，配上精准感知人体位置和温度的传感器，能自动调节4500种送风方案。有了智控风感，宅家追剧再也不会腿冷背热。空调像专属的智能温度保护罩，让舒适体验始终如一。现在下手正是神时机，美的空调40年加码回馈粉丝，国家8折节能补贴加以旧换新抵扣，这波宠粉，这才是技术普惠该有的样子。从追赶者到开拓者，中国家电的进化史藏着这么一个秘密：真正的科技不是参数碾压，而是让技术引入生活。当空调摆脱空调病标签，当除菌健康变成举手之劳，这才是制造强国该有的温度。